非都市土地使用编定，为实施区域计划中最实际且具体之基础工作。非都市土地使用编定呢，最早是民国64年10月6号，首先从屏东第一次做公告，接着65年是高雄跟台南，69年是中彰投，依相关的法令规定呢，通盘检讨应该是5年通盘检讨一次，不过区域计划法，因为区域计划的这个部分呢，它并没有做相关的通盘检讨，所以说当时屏东、高雄、台南是就直接根据自己的行政命令了，有屏东县政府做过第一次的通盘检讨，台湾省政府呢，也因为屏东、高雄、台南做过通盘检讨以后呢，觉得有这个必要把它法制化，并来订定台湾省的土地的通盘检讨。通盘检讨呢，照法令的规定，就区域计划相关规定呢，应该是5年通盘检讨一次。不过因为区域计划本身并没有做通盘检讨，首先屏东县呢，就依据行政命令呢，做了一个5年通盘检讨。内政台湾省政府地政处，为了要把它做一个法制化，特别向内政部建立，能够在管制规则赋予一个法源，然后由台湾省政府订立一个通盘检讨一个作为要点。在通盘检讨当中呢，可能澎湖县是比较特殊，因为澎湖县它是一个离岛，澎湖县呢，在历年里面曾经办过4个农地重划区。当时是依照龙一木综合经营这个计划呢，去定的，推动的4个农地重划区，依照非都市土地使用管制的，作为稀疏等等的规定呢，只要办过农地重划的，都必须把它变更为特定农业区。所以澎湖呢，有4个稀疏特定农业区，但是因为澎湖是离岛，它的水源非常缺乏，它也根本没有办法种水稻。相关的农作物呢，其实它要耕作都蛮困难的，也借了这个机会呢，澎湖就把4个通盘农地重划区呢，特定农业区把它通盘检讨为一般农业区，是当时的测量局，做了台湾地区的沿海土地测量计划5年计划，也就是说把沿海土地呢测量完毕了，就要办理相关的编定，那要编定呢，要如何编，要怎么才能够正确？我们就接续的做一个沿海土地利用的调查，对沿海土地能够知道如果做保护，还有如果做保育做利用，还有知道我们的编定才能够编得比较正确，对沿海土地的利用管理呢是有一个相当大的帮助的。有关国土利用调查，政府已经在民国62年跟64年曾经做过农业用地的2次的编定。那要做这个农业用地编定呢，就必须对台湾所有的农业土地呢做利用调查。以内政部是从民国81年到84年做一个5年计划，是对台湾地区当时有1100多万笔的土地跟180万公顷的土地全部做调查。有关国土利用调查是从81到84年期间来办理。当然这期间呢，到民国94年已经超过10年，那这中间又经过921大地震，所以对于国土的呼吁、国土的保育利用呢，非常的重视，比以前更扩大，把台湾地区包括金门、马祖海岸土地都一并列入做调查。这一次的国土利用调查是用航遥测跟卫星影像跟 GIS 方式做主要的，那用人工来做一个辅助的，那当时是把台湾沿海的11个县市分为3个地区，那这个首先选的11个县市是用土地利用可能比较没有那么复杂的地方优先来加以办理。调查的结果也另外拟定一个土地使用分类系统，这一次的土地使用分类系统有第一级是9大类，第二级41大类，第三级有103类，所以对第三级来讲，分类啊可以说更详细，对未来的土地利用管理呢，应该的规划者应该更有资料可以做参考，可
可以做依据，应该它能够来做得更完整、更圆满，能够达到土地合理的使用管制。